大家晚安，我是柯大林。今天我要尝试在巴列岛开一间有冷气的 SPA 按摩店，想要让岛民在里面休息放松，感觉像这样子的一个夏天，如果有一间这样子的店，应该是还蛮舒服的吧。那我们现在就赶快开始吧，走咯。Thank you.
SPA 店就这样完成了，大家还喜欢这种感觉的装饰吗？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多看个两遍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，马达内。